个挡门的棍啊吼，先收一支起来，吼，先收一支起来。啊，等下啦，讲时间一到吼，伊就甲另外一支吼开，分只弄出来吼。30秒。20秒。10秒。5秒。4秒。3秒。2秒。1秒。bắt đầu。好来，咱即摆这个选手啊，一只吼，慢慢啊，一批啊，一定来出人，现在啊，鸟只出来，好亲像啊，有这个啊，敢若讲的讲这个啊，直接啊，要往这个北平来找路的这个架势，咧现在两边的粉鸟放出来，拄好分两批，分两批，即摆伫咱的上空啊，慢慢来甲做伙，伊即摆直接咱的上空啊，今仔风势无大。袂像顶管一放的为南平一直去，再来找出路。今仔风势无大，所以讲啊，伊直接，为咱这个船只的上方来你找出路，来，有一批啦有一批已经啊慢慢啦偏向这个东北边啊来你找出路，即摆慢慢啊，咱的鸟只放出来慢慢，好像啊，敢若讲的讲有伫拆定这个趋势，有伫拆定的趋势，希望啊讲啊，伊莫安尼一大阵，莫讲一大阵，应该拆较小阵的，伊才有法度啊，敢若讲来规个来前进，来找这个转去的路线，即摆这个粉鸟啊，大多数拢以偏向这东北边，即阵啊，咱这个专家的这个西南边、西北边啊，目前啊，阮遮无位遮过，目前即摆拢伫外口较偏向东边、北边，这个所在啊，来你找出路。今日所头的是这东北风，但是啊，这沙金尔，沙金，相信啊，这个看这才会看得到，阮遮伫这个咱这个上空啊，咱专家上空啊，伫拍拳的时阵啊，无敢若讲无费什么力，无去费着什么，敢若讲会像顶管安尼安尼规定一直压安尼今仔日啦，敢若较软路，相信啦今仔日这个敢若讲的，咱这个规范啦这个时间啊会较早小可，即摆咱东边这个日头哥啊加出来非常的大，所以讲啊这个粉鸟啊伊会较偏向东边来为东边来找路，希望啊等下因啊随着正确的路线为伊向这个东北边用这个比较讲来讲，这北东来前进，这是敢若讲的正确的路线，即摆有敢若讲的有一部分伊这个受了这个风势伊也顶管敢若讲的，敢若小可有这个去受了讲啊，伊为这个转头的方向南边的方向来你找出路，即摆已经拆到差不多大概分做有7-8阵，有一部分啦有一部分已经找到路线，已经找到路线，向北啊一直转去啊，有一部分已经好像找到路线，向北一直转去。这是正，我咱正讲是正确的。这个即摆这个咱现场啊，大概啊所在看得到的大概还佫有这个，敢若讲的讲有5-6阵比较有较大阵的，慢慢啊你也看再来这个船边这甲顶管同款的情形，伊这粉鸟确实讲非常的巧，顶管嘛是同款，伊对咱这个船的这个船尾的方向一路从北一直去，一直路从北一直去，现在啊咱这个现场这个敢若讲的，主要讲落南的方向遐鸟啊已经拢倒起来，拢偏向东北边，偏向东北边伫前进，相信啊，今仔日这个粉鸟啊已经经过敢若讲的讲2轮主计赛同款的天气的考验，同款天气的考验方式，所以讲啊，应当是今仔日这个粉鸟会比较会较好飞，可能应当啊直接拍的时间啊，较袂浪费遐济，顶管啊有足济这个粉鸟啊，浪费大概差不多有40分钟，伫这个现场啊，直接伫找路，即摆已经大概从这阵，咱今仔所看这阵，这阵算讲佫伫找，但是伊有降低落，如果来看这情形，伊嘛是同款已经找到，敢若讲要登记的路线，所以讲伊离这更较近，若无伊用啊是拢飞得非常的悬，即摆这又佫加势一阵来，慢慢伊即摆降低落来，慢慢降低落来。来，咱
咱即摆已经啊，搁坐哦，这运动池啊，看这情形，这运动池有准所房的只哦，这看伊去飞，这是有准所房的只哦，规定搁坐回咱这边来，哦，搁坐回咱这边来。哦，伊同款吼，因为因咧，阮遮嘛是同款，拢已经拢降价落来，哦，降价落来，开始准备要冲啊，哦，开始准备要冲，哦，往北冲，哦，啊，咱即摆吼南边的只啊，会使讲啊，全部啊，拢往这个吼东北边啊，吼来前进，哦，来前进。各位交警吼，咱拄啊伫这个船只正手边啊吼，看袂到阮。